Hello， 大家好，我是张杰文，各位小伙伴们，不分男女，问你们一个问题啊，你们有没有过这种感觉，就是不爱自己做饭吃？先说一下原因，有的呢是身怀一身好厨艺，却总嫌做饭太麻烦，不想洗碗，不想刷锅，不想买菜。怎么感觉好像在说我自己啊？有的呢境界就比较高了，从小到大都是爸妈做的饭，所以现在不会做。做饭这个事情啊，大家还是要多学习一下。好了，说重点，今天来给小伙伴们试吃一款腊肠拌饭酱。这个酱呢，拌着米饭直接就可以吃。我感觉我刚才还是在说我自己，没有说你们。这个腊肠酱呢，里面有腊肠、辣椒，然后它应该是和老干妈的感觉差不多。直接来打开它，闻一下。这个味道我感觉它就是模仿的老干妈，和老干妈太像了，但是有一股强烈的腊肠的味道。好了，小伙伴们，稍等我一下，我去打点米饭过来。不要问我家为什么用盘子吃饭，为了拍视频。好了，我们现在来搅拌一下这个酱，然后再倒一些到这个米饭上。我们现在来拌一下这个米饭。给你们看一下拌好之后的样子啊！你还别说，还挺香的。好了，小伙伴们，我们现在来尝一下这个腊肠拌饭的味道怎么样？先来一小块腊肠，哇，太小了，没吃出味道。再来一块，怎么吃不出来味道呢？再来。它这个腊肠实在是切得太小了，吃在口里就完全吃不到肉，但是味道呢勉强还可以，我觉得没有什么特点。再来尝一下这个拌饭的味道怎么样？再来一口。我觉得这个腊肠拌饭这个酱的味道还可以，它和老干妈的那一款风味鸡肉辣椒的味道非常的相似，然后它的味道呢要更淡一点，没有老干妈的味道那么重。好了，小伙伴们，这个腊肠拌饭我已经吃的差不多了，你来总结一下它的体验怎么样？我觉得我刚才视频开头的时候有句话说的特别对，做饭这个事情自己还是要多学习。这个拌饭酱呢很一般，它没有什么亮点和特长。当然我是作为一个美食的开箱试吃的 UP 主来讲的话，我是实事求是的说，好就是好，不好就是不好。像这个不好，我就直接说它不好。首先是那个腊肠呢特别的小，在口里吃着的时候就完全感觉不到它的存在。第二点就是这个酱。这个酱呢，吃着其实还可以是因为它味道和香味还可以，但是它不可以的地方就是这个味道和那个老干妈鸡油辣椒味道非常的相似。总而言之呢，就是它没什么亮点，然后这样子拌饭吃呢，我觉得也不是特别的健康，然后也不是特别的好，体验呢很一般。所以大家该做饭呢，还是要自己做饭。好了，以上就是今天视频的全部内容了，感谢各位小伙伴们的观看，我是张杰文，我们明天再见，拜拜。La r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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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ra